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sa， 我们今天要来做免揉手撕奶油餐包。准备的材料如上，材料的细节我放在底下的资讯栏。准备一个盆子，称高筋面粉300克，加入糖、酵母及盐巴，接着加入温牛奶，牛奶可先微波30到35秒。加入融化后的奶油，搅拌至奶油与面团完全混合均匀，接着盖上盖子等5分钟。5分钟后，手沾湿再拉折面团。盖上盖子再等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手沾湿再拉折面团。盖上盖子再等15分钟。15分钟后，手沾湿再拉折面团。盖上盖子，放入冰箱冰2个小时。2个小时后，面团薄膜已形成，可以准备进行下一步。撒点手粉，但不要太多，有点粘手是正常的。做最后一次的拉折。盖上盖子，准备第一次发酵，发酵时间1小时。1小时之后，撒点手粉，轻压面团排气。接着分割成每个50克的小面团，把每个小面团压平，并且滚圆，放到烤盘上，缩口朝下摆放。
准备第二次发酵45分钟。45分钟后，面团表面刷上蛋液。放入已预热烤箱180度烤20分钟，接着转190度烤5分钟。出炉后趁热刷上融化后的奶油，并且放凉。手撕奶油餐包就完成咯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按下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